到大家的支持，然后其实这个就嗯困难当中问题，然后让我有不断的能、的能量去克服我所遇到的困难，所以真的很感谢大家支持，所以这一切都能够顺顺利利的，然后最终迎接我们的杀青，然后好吗？嗯。嗯嗯

我们要离经杀青了，然后大家能够来应援，我是真的非常开心的。那其实。 我此时此刻的愿望就是能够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的去完成整个水龙吟》。好吧？其实兵哥他也是关心我，也是希望希望保护我，所以才会大家对大家这么的严厉。但是其实兵哥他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人，呃，只要你们你们有秩序，对吧？你们有秩序，你们不乱来，然后兵哥也是一个非常可爱的，对吧？所以，嗯，对对对对对,对。 那其实，呃，你们都是非常好的，然后我一直也是非常，呃，相信大家的。你看，你们绝对是非常有智慧的，对吧？嗯，这就对了，保持下去。然后我们彼此彼此互相的爱，激励着彼此，不断的走下去，一起越来越好，好吗？啊、谢谢大家。 参加一下巡演吧，然后呃，嗯、的然后来。老板，老板、就是，这样没有把握住。那其实我水龙一开它是非常开心的，因为整个水龙鱼它其实是在做一个比较创新的概念嘛，是水下的世界。那这个世界其实可以充满着呃五彩缤纷的人与人之间的交交流以及。 呃，各种奇幻的冒险的那其实有很多的困难。那我呢，也是因为能够看到大家不断的在支持我，所以虽然困难，但是我很开心，也很有动力和能量去、呃、完成考试。所以今天我们要已经沙琪了，然后大家能够来支持我，是真的非常开心的。 我此实时此刻的愿望就是能够跟他去完成整个水龙，好吧？其实斌哥他也是关心我，也是喜欢我，希望保护我，所以才会大家对大家这、就是。但是其实哈！其实他是一个非常可爱的，人。只要你们你们有秩序，对吧？你们有秩序，你们不乱来，然后他也是一个非常可爱的。 <noise> 呃，你们都是非常好的，然后我一直也是非常呃相信大家的，你你们绝对是非常有秩序的，人，对吧？就对了，<noise> 保持下去，然后我们彼此彼此互相的爱，激励着彼此，不断的走下去，一起越来越好，好吗？<noise> <noise> i no, no, no. 要为所有人鼓个掌，然后感谢大家的这个呃支持以及付出。我相信我们水龙吟一定会特别好的，一定不会辜负我们所有人的付出的。谢谢嗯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所有人，真的感谢大家了。呃，希望我们的付出都能够有所收获。水龙吟，谢谢大家。